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 Math 学院，我是你们的讲师 King。 这一次和大家一起来分享的是我们 P2P 进阶篇中的 CUIL 这样一个库。首先来看一下我们学习的一个内容，这一块呢主要给大家分为这三点进行一个讲解。第一个，我们的 CUIL 一个基础，了解一下什么是我们的 CUIL，以及什么时候会使用到我们这样一个 CUIL 这样的一个库，还有需要掌握如何使用我们的 CUIL。 接下来呢，会带着大家剖析一下我们 CUIL 中的一些常用函数以及如何来使用。最后呢，通过这样几个实战的小案例来带着大家看一下在实际开发中我们这个 CUIL 到底如何来使用，完成这样一些常见的效果。那首先呢，来看一下什么是我们的 CUIL。 在之前我们获取资源的方式呢可能有好多，像我想抓取一个网页呀，抓取一个图片呀，抓取接口，获取接口数据啊，我们都可以通过几种方式来实现。我们可以通过像之前学过的 file get contents， 包括呢我们也可以通过 read file 或者是 file 函数，以及像 socket 函数都可以。那举个简单的例子，假如说我想抓取像我博客中啊这样一个首页，当然呢我这个博客呢目前在更新，所以说首页上我就简单的写了一句话 This is King Showtime。 我想获取这个资源，获取假如说 PHP Family 下的 index.php 这个页面内容啊，这还没有 index.html， 获取这个内容可以吗？可以。那通过我们的方式，第一种可以通过 file get contents， 我们可以来一个CUIL 下来一个文件 e-cuil.php， 想请求我们这个获取这个网页资源呢，我们可以这样来写，直接 echo 了 file get contents http php family.org index.html， 看一下是否可以得到。来运行我们自己的 e-cuil， 你看已经抓取下来了，简单的一个抓取这个文件的内容。那第二种方式呢，我们是不是还可以使用谁呢？假如说还可以使用 read file http php family.org 下的 index.html， 这个也可以，你看也得到了。包括我们通过 file 啊 socket 的一些函数同样的可以实现这个效果，但是呢他们这个能力还是有限的，处理一些复杂的业务的时候呢，他们就不能那么游刃有余了。首先来看一下，这也是为什么我们 CUIL 的一个出现会解决这些问题。它们的缺点是什么呢？首先它不能完成像 cookies 验证、表单提交、包括文件上传这样的一个高难度任务。第二个呢，它支持的协议也比较少。那所以说我们的 CUIL 应该就能解决这些问题。那可以来看一下我们的 CUIL 的一个简介，在这儿呢我们可以打开 PHP 手册，在上方可以找到我们的 CUIL。那它支持由这个人创建的一个 Lab CUIL 库，允许你与各种服务器使用各种类型的协议进行连接和通讯。那有了它之后呢，我们是不是就可以通过啊各种协议进行通讯了？像 HTTP、HTTPS、FTP 等等这些协议都可以，支持的协议还是比较多的。包括呢，像完成一些常见的 HTTP POST 呀，包括 PUT、FTP 上传。包括表单上传、代理 cookies 啊、认证这样的效果，通过我们的 CUIL 都可以解决。那接着来看一下我们 CUIL 的一个简介，这个呢就不说了，它的全称 Client UIL Library Functions， 官方定义呢，它是一个啊使用 CUIL 啊使用 UIL 语法传输数据的一个命令行工具。那我们的 CUIL 呢，也是客户端向服务器请求资源的一个工具。像我们这个网站上、网页上的所有内容都可以叫做一个资源，我们都可以通过 CUIL 进行一个获取。那支持的协议呢，主要常用的像 FTP， 包括 FTPS、HTTP、HTTPS、Telnet 等等这些协议。那什么时候我们会使用到我们的 CUIL 这样的一个库呢？那像我们这个做简单的爬虫啊，包括模拟登录、上传文件、下载文件，以及常用到的获取接口数据的时候，都可以使用 CUIL 来实现。那归纳为一句话，所有网络上的资源都可以使用 CUIL 来访问和下载。
那接下来我们想使用这样一个库，想使用 PHP 中的 CUIL，我们需要简单的进行一个安装及配置。那配置这一块呢，就和我们之前像配置啊学过我们之前课程的同学，像配置我们的 MySQL 啊，包括 GD 库一样，那只用开启这个扩展就可以。我们可以来打开 PHP 的配置文件，配置文件在这儿呢，我们就可以搜索一下 PHP -CUIL 这样的一个扩展，将前面的分号去掉就可以了。那保存服务器之后啊，保存之后重启服务器，来查看一下这个扩展是否已经开启，是否可用。那几种方式是不是都可以呀？最简单的，我们可以通过 PHP info 来运行一下，搜索一下我们的 CUIL，在这儿看到了我们一个扩展已经开启了，有这些扩展的一些信息，包括支持的这些协议都有这样的效果。那接着再往下再看一下，还可以通过什么方式呢？还可以通过第二种，我们可以来检测这个扩展是否已经开启，检测扩展是否开启。还记得通过哪个函数吗？是不是有一个 extension loaded 检测哪个扩展 CUIL 这个扩展？那如果已经开启，返回的是 true。你看到返回的是一个 true，没问题。接下来呢，还可以通过另外一种方式，是不是还可以检测一下 CUIL 这个函数是否可用啊？有一个 function exists 检测一下我们之后会用到的啊，像 CUIL 的版本信息，CUIL 的 version 看一下是否可用。你看可用，返回的也是 true。那接着再往下，还可以打印一下所有已开启的函数，get。所以定义的这些函数 defined functions 也可以看到。假如说啊有好多，我们就直接查看一下，搜索一下，写上一下 CUIL。你看有一堆 CUIL 相关的，是不是证明这个扩展也已经开启了？那接下来呢，还可以通过谁呢？还可以通过我们直接打印一下 CUIL 刚才看到的 version，得到一下 CUIL 的版本信息 version。获取 CUIL 版本信息，那接着我们再看，打印的也是一个数组，它返回的这些跟我们 CUIL 相关的一些信息，证明也可以使用了，这个需要注意。好，那可以使用之后，我们是不是就可以来正常的访问我们的资源了？那这一次我们再通过 CUIL 来实现一下，假如获取我个人博客的首页，怎么来获取？那记住我们的一个操作步骤、操作流程就可以。那接下来看一下如何通过我们的 CUIL，或者说如何来使用我们的 CUIL，总共分为这四步。第一步呢，需要初始化，每一步对应着一个函数。那初始化呢，一会儿我们可以通过一个 CUIL init 来实现，我们在这来写也可以 CUIL init。那第二个呢，设置我们 CUIL 执行时的一些相关选项。那我们 CUIL 的一些特点特色，也就是有了各种各样的一些选项，这个呢也比较重要。之后呢，我们也会带着大家一一来剖析，来看一下它可以通过 CUIL set OPT，包括还有一个数组形式的。之后我们学的时候再来说。第三步，执行并获取结果，通过哪个函数呢？可以通过 CUIL exec 执行并获取我们的结果。最后呢，来释放我们的资源 CUIL close。一共这四步。把这四步要记住才可以。好，有了这四步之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可以再来一个例子，通过它来获取我们的资源，二杠 CUIL 第二 PHP，还是第一步，注意初始化，通过谁呀？CUIL init，在这儿呢，你可以跟上参数，也可以不跟。假如说我们叫 CH，打印一下，看它返回的是一个什么东西。是不是我们想要的这个 CUIL 的一个资源？来运行第二个，哎，得到了一个 resource of type，对 CUIL 的一个资源。那看到之后，第二步我们说的是什么来着？对，是不是设置相关选项呀？首先，你可以通过 CUIL set OPT 来设置我们的选项。
第一个呢是我们的一个资源聚饼，第二个是你的选项名字，第三个值。那现在我们想抓取一下像我们博客的首页，我们就可以来设置一下 CULOPT 这样一个常量，有一个 UIL，设置一下它的值是谁呢？在这儿指定一下我的博客 HTTP PHP family.org 下的 index.html 这样的效果。那设置完之后，第三步是不是要执行呀？执行并获取结果，我们可以通过 CULEXEC 传入我们的一个聚饼。那其他选项我们没有说，最后呢，关闭或者说释放资源，可以通过 CULCLOSE.CH，总共这四步。那看一下是否可以获取和我们之前一样的效果，刷新。This is。没问题啊，可能稍微网络慢一点。This is King Showtime，是不是也得到了抓取成功？是一样的效果，只是简单的这样一句话，没问题。那你看到通过 CULL 的形式也可以。那接着我们再说一点，我们说了第一步初始化的时候，你可以更生一个参数，可以更生一个你要获取的一个 UIL。我们可以这样来写，假如说再来一版，简单的复制一下，你可以这样来写。3-CUIL.PHP。那第二步现在我不写了，第一步的时候我就传一个 UIL，那 UIL 就等于谁呢？HTTP3PHPFamily.org.index.html。那现在呢，这个设置选项这一步是不是在第一步初始化的时候就一并做了？那你现在来看一下，和刚才第二个运行的结果是一样的，3-CUIL.PHP。得到的结果一模一样，那并不是说我们只有这一个选项，有好多常用的选项。之后呢，我们再一一来剖析。首先呢，这节课主要是简单介绍了一下我们的 CYL，接着呢，如何来开启这个扩展，包括进行一个简单的使用，了解一下我们使用 CYL 的一个步骤。那下来之后呢，大家也是通过我们的 CYL 来获取一下，假如说我们麦子的一个首页。这也是给你们留的一个作业。好，那有问题呢，我们及时在我们的 Math 学院上进行一个交流。这节课呢，我们就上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